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分哥分享，我是分哥。我今天在用这个天然气炉子的时候，发现打火打不着了。之前呢，我老婆倒是用这个来解决问题的。那我今天看了一下，其实这个根本不需要用这个东西，我三秒钟之内就可以把这个问题修好。当然了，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方便的点火枪，也就是说，在没电的时候，你用这个。像我们这个炉子，有时候打得着，有时候打不着。打不着的时候呢，他们就用这个来打。那实际上，打不着的原因非常的简单。那我来教大家怎么样在三秒钟之内把它修好，然后就不需要再用这个东西啦。为了让大家看得比较清楚一点，我现在把这个拿走，把这个也拿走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白色这个东西，这个就是打火装置。打火装置它实际上它是靠着跟这个金属块产生的火花来点火的，所以我如果现在点火的话是打不着的，因为我刚才把这个东西拿走了，所以呢就造成打不着了，因为它现在它火花是打在这个上面，那个但是煤气呢是从这里面跑出来的，所以呢它就打不着了。只有煤气量积累到很大一片的时候，会砰一下突然间打着，那这样会比较危险。所以实际上只是这个东西它没有放好而已。所以我们把这个东西放回去，那么它马上就可以打着火。你们可以注意看它的火花，这时候会打到这个黑色的这块金属上面，看到没有？我已经着了。所以我们要解决问题，只是要把这个外面这个金属圈的位置调整一下，那么就可以修好这个问题。 OK， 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还是要提醒大家一下，如果煤气打不着火的时候，不要一直这边打，因为会非常的危险。你可能需要一个这样子的手动的打火枪，或者用一个火柴，或者用其他什么东西点火。我们要在煤气量没有充斥在整个厨房的时候把火打着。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和转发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